委屈心的眼泪，如果你们想听这束棉花糖，现在就安排上，我们唱得怎么样？如果觉得可以投个票吧。哥哥为你们每一个哥哥做的，这独一无二的。一、二、左、左、哎、后、左、三、二、大、大、下、二、大、大。远方有阵阵水云，骑上我们去海边，能去拥有模糊的视线。会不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、我的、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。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去。十二年前的遗憾。和你再干一杯。我在外面看来啊。没有，他这个为什么没见没来就你的位置吧？我等你的来到，时间都停了，他们都会来的。怀念的人啊，你的来到，会不会有一天世界真的会岁月，也许会有一天世界真的会不会就成为了我的代表作。我们都变成昨天，是你陪我走过一生，你会匆匆的人间。有一天就是今天，今天就是有一天，说出一直没说的生日快乐。
如果有一天我说我克服了恐高，大家一定不敢相信是在披荆斩棘的舞台上。因为他很高，天哪，这是最高的一个位置。哇哦，哇哦，哇哦，好厉害！就是我们决赛，能够在站到这么好的舞台，能够再跟我的兄弟们一起站在这个地方。就完成所有的事情，完成了，加油！别不败，不败，加千分，呀！哈哈，快点 ！I'm not free， 别怕，不怕 ，not free。还好，所以其实我说爱你的时候，不是因为紧张，而是因为恐高，恐高。还有。来，其实高不高？我现在就是脚步呢，去和自己的兄弟，和自己的兄弟对视。在夏天蛋糕袋里，一起到秋天的落地，在风中这些真甜蜜。穿过那森林，打开的任意门，找到你，一起旅行。那童年的希望是一台时光机，陪我翻滚过的榻榻米，回到熟悉所有回忆。Yeah.